講到這有問題，沙拉又逼出了後，也影響到南部啊。這高雄市政府設立公布28間第二站業者名單，是需要公布上屆新的一批有使用到有問題油一寡下游業者，攏總有360間。目前消署是規定講使用到有問題油呢，含量超過20%的加工品，應按12點進前攏愛落價。那台北市政府是限制佫較嚴，只要是有用到，無論講你用油呢用幾趴，攏愛預防性落價。那這個油呢，要這營養午餐業者去使用到，雙北台中要公布受影響的學校名單，超過132間學校受到影響。衛生局人員詳細查驗餐廳內底用的油，調查清楚下邊狀況，問題油風波佫拖開。影響範圍為原本通報上大問題中部北部地區，佫拖到南部地區。高雄市府提來公布，一卡製造甲賣頂78間第二站業者名單，已經都全面的開始在回收下架，因為要掌握它的出貨的這個名單，然後能夠趕快的能夠做一些清查。高雄市府調查28間下邊業者，包含真濟間製造廠商，其中明德食品製造番茄醬油9種，會計事業是協助中部公司大港大寮製造，安祥木業是製造寵物食品，目前總共回收3514.2公升。該下架就要下架，並且要求業者要主動公布他們的產品，讓民眾有知的權利。第4個就是該究責就要究責，絕不寬待。總統羅清照切了強調，是按政策無妥協空間，消署要求問題油作為產品半成品，用油的原型出現，或者是使用佔比20%以上問題油，愛有風險回收。台北市採取更加強硬措施。台北市政府，我們就是只要有任何使用到問題油品的加工製品，我們部分20%以上或以下，先全面預防下架；低於20%有相關的證明，那當然我們就讓你上架。外界煩惱學生囡仔受影響，教育部清查結果，有社管市回報部分學校捌使用，包含台北市4間團膳廠商用到公告配數的油品，包含幼兒園3間、國小8間、國中24間、高中7間。新北市有3間團膳業者也用到50校受影響，國小29間、國中9間、高中12間。台中市總共67校，1間實驗教育學校加1間實驗教育機構，也閣有基隆市4間，總共165的教育單位。15號起，校園全面暫緩使用福茂、福壽、泰山、中聯等品牌所有油品。教育部的公布清查，強調第一時間透過校園實在登錄平台，比對全國學校登錄資料，通知地方政府技術受影響學校名單，配合政策，用軍同時有風險回收措施。記者綜合報道。